是接下来由谁带领大家改革，包括了党主席的改选，包括了这一次立院党团似乎是青壮派接班哦。今天首富在我们的现场哦，因为现在大家都说这个蒋万安，然后呢还有呢我们的这个林维洲，哎，总召书记长、副书记长都是所谓的青壮派，有没有什么样的理想，或者说觉得会有什么样的不同吗？对，我们其实今天有做一些讨论了，因为林维洲院长他本身是一个还蛮冲的。那重点是我们其实包袱比较少，那我们也完全认知我们现在是属于执政，是在野党，所以我们会从在野党的角度把党团力量发挥出来。大家都觉得国民党党团以前没有战力，现在怎么样子是能够在野，然后发挥我们的战力，真的严格监督我们的政府。这是现在我们希望由青壮世代把这样责任扛起来，也希望透过这样的思维让大家感觉到我们。